哎，你是不是老板？你怎么那么嚣张？哎，小姑娘，你怎么说话了？我是老板，你干嘛的呀？我干嘛的？上次我妹来你这儿钓鱼，所有人都带走了，你不让我妹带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不是来找茬的？你有病吧？哎，不是老板，你别怂啊！你去哪儿呀？哎，小姑娘，说话好好说话，你到底想干嘛？不是你跑什么呀？我不想干嘛，我懒得理你，你是来找事儿的吧？我没有来找事儿，我就是来要我妹那2条鱼的。你妹是谁呀？你来上来就你妹的？你真是贵人多忘事。来，我妹前2天来你这儿钓鱼，看到没？认不认识？哦，想起来，就是这小姑娘，又菜又爱玩。你怎么还瞧不起人呢？我没有瞧不起人。那天你让所有人都带走了，你就不让她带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那就是规矩。规矩？你真是人前一套背后一套啊！我们这就这样，钓1条鱼可以带走，2条鱼不能带。哇塞，所有人都能带，就我妹不能带，他们都带了1条呀。好，行，那今天我来钓场鱼，你敢不敢接？嘿，你会钓鱼吗？会不会钓这不用你管，你就说能不能钓。可以，随便玩，只要交钱。OK， 怎么收费？怎么收费？230个小时。230个小时，你既然敢让我钓，玩点大的，行不行？来吧，来吧，我看你有多大胃口。来，你说怎么玩？我给你双倍的钓费，所有的渔获我带走。好，要你既然想玩，我陪你。还有这冤大头呢！来，哇塞，就这老板嚣张的样，看我今天怎么钓他的鱼。来，400，我转过去了。好，说好了，所有的鱼我都带走。说好了，还有一点，钓不到鱼，不要说我欺负你们姐妹2个。那没关系，不管是10条、20条、100条，都让我带走。可以，随便钓，你只要能钓到。这是你说的啊？我说的。男人一口吐沫一口钉，记住你现在说的话。你去钓，随便。OK， 兄弟们，上次这个老板真是不让我妹带鱼，让别人带走鱼。今天你看我怎么钓他的，走。兄弟们，钓到的鱼全能带走，这老板真是不知道我钓青鱼有多厉害。咱钓鱼之前先来一包蜂蜜嫩玉米，做个底窝，再加点清炒专攻，钓大青，聚鱼速度比较快，再来点红源，适口性比较好。钓鱼嘛，窝子做好了才能聚到鱼，咱们才能钓得到。来，给它搅拌一下，就是这个味儿。走，打窝去，走你，继续走你。哇塞，来吧。咱调个漂，开干。刚才找了一下底，哎，没想到这个水库的底还挺平。那我们直接来它个脱钓，1寸长1寸强。脱钓咱们选个1.2克的脱钓挑。水库的鱼要比黑坑的鱼的镜头比较大。然后呢，线主咱们用一个12拉10，看我今天的钩具放的稍微大一点，这样的话它吃口比较稳当。咱们用颗粒挂钩，钓大青，来给它挂上。OK， 杆子选一个美人鱼，千斤顶，轻量巨物7.2米的。来，咱们抛下我希望的第一杆儿。3、2、1，走你！漂亮！哎，看到没有？黑漂又来！哇塞！我的妈呀，这什么情况？这杆打早了还打晚了？怎么会脱钩了呢？是不是没有刺稳呢？来，继续来吧，接着抛竿，接着我，咱们再接再厉，漂亮！终于，哇塞，连杆，我这轻轻一动，一个小点口，哇塞！哦，这什么情况？我还想要炫耀一下我这个钓技呢，轻轻一点，原来应该是蹭。来，咱们继续，有口就不怕啊！来，继续抛竿，继续我，走你，漂亮！刚刚看到个接口，逗一下，哇塞，漂亮，这不来了吗？哇塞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这么快就中鱼了？哇，这么暴躁吗？鱼情，就这老板，问他后不后悔？我的天哪，这没点技术的，这第一杆必起！哇塞，哇，这要是杆杆都这么连口的话，哇，那今天钓个10来条都没有问题啊！哇，挺住！哇塞，这鱼好大呀！哇塞，这鱼怎么样？真是有力气啊！朝他，哇塞，入场，漂亮！走，兄弟们，入户去，给我进去，
这第一条鱼上的也太快了吧！我本来就是抱着试试的心态，没想到，哇塞，今天这真是充满希望。来继续，哇塞，就这个，我就说嘛，咱们能有力的顿口，刚刚那个口不能打，是不是？来，赶紧给我抄上来，真好，老板来了，这就上小鱼儿，老板不在就上大的。来，咱继续。走你，漂亮，打他，漂亮，黑漂，又来，抄他，1、2、3，展示，来吧，又一条大青妹妹，哦，进去吧，别慌，别慌，别慌，来了，别干，继续，抄他，进去吧你，来吧，咱们继续，走你，漂亮，好，马上到位 ，OK， 看到没有？往上回弹一步，咱们往回拽一点，让它目数露得高一点。OK， 漂亮，1、2、3，四目俯漂，点，来，要吃，哇塞，哦，这口打了吧，这口必须打吧，哇，第一下我就没打它，我就说要打稳口嘛，不能接，钓一条是一条，哇塞，这个鱼，哇塞，哎呀，脚都要抖起来了，来起身，挑它，漂亮，哇塞，来右一尾，入户，走，你看看，再来2条，这户都要满了，哇塞，满一户鱼，你就说牛不牛？走，咱继续，这连杆连的是真爽。过来一下，你先别掉了，来，过来一下。怎么了，老板？你钓的那些鱼，100块钱一条，回给我。凭什么呀？你刚开始说好的全都带走的。凭什么？要么100块钱一条回给我，要么你就别钓了。哇塞，这老板你还能这么霸道吗？我怎么没见过这种老板呢？那一开始的时候是不是100条、50条、30条你都让我带走的？现在我又说了，100一条回给我，要不然别钓了。老板，你这欺负人了啊！你真的玩不起，你就别答应人嘛！你玩不起，你还答应我？到现在你又要回鱼，你是不是看天要快下雨了？你来找我事儿呢？你一个小姑娘，这么多条鱼你也带不走，100块钱一条回给我，可以了。回你我是不可能回的。哇塞，兄弟们，我这6条大青的回给他，我不赔了吗？不钓就不钓，马上下雨了，我带鱼走，咱选择带鱼走，走拿鱼。